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军。看这市场排队买东西人，全是买白菜不肉的，乱码七糟的。因为啥呢？一会儿这个市场6点以后全部撤了，全部得撤没。完了，明天好像就不能开了，因为现在大东那头现在挺严重。我也抓紧买点啥吧。看这人，以前从来没有这时候买水果啊、白菜呀、啊，从来没有这时候。看这人，现在都他们都开始收摊了，现在5点半。刚才我搁那个一个大车那会儿看那个买白菜，现在已经排20多人了。我那个我就不买了，要我也寻思整颗白菜，先搁家囤着呗。你管人吃不吃呢？我不搁这儿买了，哥们儿们，我回咱家，咱家冰箱里肉多，肉得有10来斤肉，啊、有鱼。完了青菜呢，咱家楼下就有卖的，就我就不跟咱搁这儿抢了。买点那个羊肠，回家炒点羊肠吃。夫妻肺片，你这羊肠怎么卖的？给我要点，要个炒一盘儿行。差不多。20的。行。20块钱羊肠，回家一炒，炒点小辣椒。走吧，上家楼下再买点啥吧，这会儿人太多了，马上就收摊了，咱好像是排不到咱了。还有点这玩意儿，这是什么肠？这肠比那个大啊！哎，这肠好，这肠赶劲儿。今天咱们炒酸菜啊。放点葱姜蒜，葱姜爆锅。来点老抽，69。少来一点点汤。青盐、黑醋、白糖，出锅之前必须来点大蒜。把汤泡泡完就开饭。陈醋，明天找个地方打点散酒，
有好多网友让我吃喝点散酒，就没找着好的，有的找着好的就少打了。哇，好香！这个羊小肠啊，跟这个酸菜一汇合，一点都不腻了。要不你干不愣炒它，你俩吃两块真就顶了，非常哏劲儿。嗯，这个香。配点米饭也行。还剩了一半吧，咱那一半哪天买点羊蝎子熬点羊汤喝。哎呀，咱家呀挺特殊，其实我做美食领域一点都不行，我姑娘小根本就吃不了饭，媳妇儿是啥也不吃，基本上是不食用，能吃点鸡的什么头啦、爪啊、翅膀啦，能吃点骨头，你像牛羊肉一口都不动，要熬一大锅羊蝎子，哎，那汤下点这个小肠，那可老密了。哎，看这小肠，哥们们，这叫煮点羊汤，里面小油，嘎嘎的。这小玩意儿老清口了啊！虾皮儿、尖椒、虾皮儿拌尖椒。我估计这回啊，得几天能看上姑娘了。今天中小学都放假了，学生都回家了，口罩好像是挺严峻的，就不能做到不乱跑。买菜这个市场都不去了，市场也明天也关了，刚才没听着吗？明天市场关了。下边就到家菜店，没人的时候买点菜，一定做好防护，哥们们。这个强烈推荐啊，军哥，回家拌拌，就辣椒油，你就不炸辣椒油也行，就这么拌，放点虾皮、陈醋、生抽、味素，不用别的。今晚视频咱就到这了，好吧，拜拜。